名时间沐浴中的少女 Genevieve Aubin， 她的创作者是法国印象派画家雷诺阿。在19世纪90年代中期，雷诺阿被公认为是一个画现代生活的画家。之后他开始尝试画一些人物画，所选择的主题是裸体女性，而且常常选择非常年轻的模特作为素材。这幅画创作于1892年，现在保存在纽约大都会博物馆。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整体感觉非常的温雅，天真这两个字可能是对这名少女最佳的描述。整个画面非常的和谐，就好像少女和大自然已经融为一体，流露出一种愉悦的宁静。作为对比，下一集我们继续来欣赏一幅雷诺阿的同一题材的作品，《婚恋时间法国巴黎》。